少林武术基本功，跳跃腾空练习，腾空飞脚，摆动腿高提，起跳腿上摆伸直，脚面绷平，脚高过肩，击手和拍脚连续快速准确响亮。旋风脚，摆动腿直摆或屈膝，起脚腿伸直，腾空转体270度，一侧手拍击脚掌，脚高过肩，拍击响亮，转体360度落地。腾空摆莲，摆动腿要高，起跳腿伸直外摆，脚面绷平，脚高过肩，两手以次拍击脚，共成3响，不能有一响落空。旋子，一腿摆起，另一腿起跳腾空，两腿伸直后上举，在空中平旋，脚面绷平，挺胸塌腰，抬头旋转一周后落地。侧手翻，双手以次着地，挺俯使腰部成桥形，两脚落地前，两手要迅速推地，使身体立起。鲤鱼打挺，身平躺，仰面朝上，迅速挺俯，立起轻快。乌龙脚柱，肩颈着地，腿要竖直，两腿在空中相脚，幅度要大，动作要轻快敏捷。侧空翻，侧面悬空翻腾，腾空要高，翻转要快，两腿要直，落地要轻。